们今天的晚餐。蛮丰盛，看起来还蛮 OK。知道那个味道和风险。对，而且那个牛肉啊，一开始是我弄的，不知道会吃起来会怎么样。那吃还可以啦、啊。你有偷吃的哈？没有很嫩，但是还可以。我是怕太咸，因为我放了很多盐。这个是蔬菜汤。带来了两瓶酒，餐前酒跟红酒，对啊，真的，没有看到去年哦，去年的很夸张，等一下等一下再秀给你看，秀给你看，因为我那个，这个是泡面，这个牌子我在台湾就有买过，真的哦，对，然后它的那个白酒，我那时候喝就觉得还不错，哦，所以今天又看到 ，OK。